怎么是你？陛下，穆锦就驾来迟，请恕罪。跟穆锦同来的还有一个人，父皇。飞燕来迟了。晋王妃，父皇被花锦绣囚于寝宫，册立元妃刘为太子的诏书已下，元妃刘登基。 已成定局。公子野心，朕自问没有做错，但朕袁清江可以对天立誓，朕平生最爱的两个女人是朕的爱妻谢梅香和朕的妹妹袁清武。清武不是朕杀的。 如果朕有半句虚言，不得擅重。我不需要你发誓。就算我娘妃你所杀，我明家三百六十条亡魂，哪一条不是拜你所赐？不过你放心，我不是你。偌大的袁家，我只取你一人的性命。还有。 你用一生打下的江山，你真的想当这个皇帝吗？呀！不要！先皇遗诏，朕即位以来，民有所安。 新君继位于国之亲父之间，尔等不思匡扶幼弟，欺敬辱敬孤儿寡母，休怪哀家为袁氏江山除奸佞。父皇，父皇，父皇，父皇！ 皇上，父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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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父
他让我放了你，他还让我给你带一句话，他恨你。外面的事情，我该猜的都猜到了。他是该恨我，恨我一辈子。可至少你比我幸福，就算他人死如灯灭，
他心里有过你。 你刚刚，他怎么了？